对什么事都不满，看着我们成长只会制造麻烦，我们就是一无是处，看你又能怎样。我们 don't give a damn 那看不起的眼光，我们什么都不是，我们什么都不管，我们之间为什么渐渐的没有语言，我们之间有道墙，学生老师虚手无策，父母出骂我们不会像，这个社会的标准已经超出了我们这年纪的有些想象，只认定会读书就一定是好孩子的榜样，别以为看不起我们就告诉自己比人家强，有多少人关心我们为何会走错迷失方向，又有谁会替我们想想苹果为何会变烂，其实我们也曾努力要收集所有人的称赞，扪心自问你们究竟给了我们多少希望，泪水已经流干，前途也很渺茫，迷失的灵魂我们应该怎么办，惩罚我们就是贪望的协助成长，然后让我们一生绝望，你需要一把钥匙，一天是没有战场，我们一出少看他们的缺点，多看他们的优点，在十字路口的风雨中呐喊，不要让我们一生绝望，学校老师虽说无策，父母出骂我们不会想，这个社会的标准已经超出了我们这年纪的有些想象。